人类的中耳是重要的听觉器官，它的演化源头探索一直备受关注。近期，由中国科学院古鱼类科考队完成了对浙江长兴鱼南曲靖四亿多年前古鱼化石的证据揭示，证实鱼类喷水孔由第一对鳃演化而来。人类用来接受声音的中耳最早起源于鱼类用来呼吸的鳃。我们这些古鱼的化石的发现呢，很好的证明了我们人类的这个中耳的它演化起源啊，最初是这个鱼类的鳃。哎，那这就很好的解释了我们人类的耳朵今天虽然不呼吸，但依然跟口腔相通，因为它曾经是鱼类的呼吸习惯。云南曲靖地处云贵高原，在志留纪到泥盆纪时期，那里曾经是海洋，出现过很多古鱼类，号称鱼类的王国。科考队在早泥盆式地层长达数年的发掘中，首次采集到完整保存鳃丝印痕的宽甲鱼化石新材料，从而为鱼类等脊椎动物喷水孔起源于退化的鳃提供出最为确切的解剖证据和化石证据。人体的所有的身体结构啊，都可以追溯到鱼类的祖先，比如我们的牙齿、我们的下颌，包括我们的中耳等等。那么古生物学家呢，实际上就是在不断地填补从鱼到人这个演化这根链条里头的一些重要的一些环节。曲靖古鱼王国的一些化石啊，这个为这个链条的这个完善提供了重要的证据。在化石证据破解百年科学难题的基础上，科考团队明确提出喷水孔从无颌类到四足动物的演化历程，从而建立起喷水孔从无颌类的鳃到人类中耳的演化序列。专家认为，鱼类不断演化登上陆地后，不得不发展新的感官，以便在空气中更好地生存。已经失去呼吸功能的喷水孔就逐渐演化成中耳，而舌颌骨和相连的方骨关节骨也逐渐退化变小，最后进入中耳，进化成中耳的三块听小骨，负责把声音传递给大脑。如果不是这些史前鱼类通过头顶喷水孔呼吸空气的大胆实验，人类可能永远不会演化出如此敏锐的听觉。古老鱼类化石的不断演化带给了人们享受听觉盛宴的机会。